每周日晚间10点钟，镜子森林。等一下倒数3、2、1，我们就先在这个镜子上面，好吗？学习到很多，但是真的让我很震撼的，真的是景华的气场。因为我第一次跟他对戏是，我跟他对到第一场戏是，他要冲进封锁线，我是刑警，然后我是刑警，我应该有我的威严。可是他一冲进来，我整个人软掉，我就想说，好啦，你不要那么凶，所以就不行，你知道吗？当时我还要，因为阿侯是我的好兄弟，我还要处理我的情绪，还要面对他的气场，所以我就一直咬词，一直咬词。那一场 NG 好几次，我觉得很拍谁，就一直很介意，就觉得说，真的是太菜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一直抱着遗憾，后来就杀青了。杀青以后，我一直觉得就是这场戏是一个遗憾，我很差的，真的。其实我也很差。是啊，那我们两个在差什么？我也在，我都感觉不到你们两个。真的吗？我心里都一直觉得感觉这样有压力，就是被压，然后我们就有反弹回来。对，我觉得是好的。找我拍我误会了。所以你是友情出演的感觉。这个是友情加亲情了。但是他亲家卖给，没有亲家卖给对，就是他每次补拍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哎，拍谁？你该播跑，不要紧，亲家卖给。”